非洲农民第一次用中国工具，看看这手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非洲的强强啊。今天说一下我们这里的工人啊，我们都是请当地的农民做我们的临时工，但是他们其实也蛮聪明的。就像我们基地里边做的一些在中国可能比较简单的东西啊，但是在这里可以说都是一些新鲜事物，他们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。但是通常都是我们教了他一下子，他们就能上手，开始就懂得去怎么做，怎么去安装。你看，就像这个大棚啊。我只教了他们基础的东西，他们就能完全按照我的意思来把这个开始安装好了。装的也挺快的，用了2天时间了，就已经差不多安装完毕了。你看他们用的工具啊，手枪钻啊，还有梯子那些的，都是我们从中国带过来的工具。一教就会用了。而这边呢，就是我们的仓库，还有生活区啊。生活区还在做地基嘛，仓库区已经搞好了，放了我们所有的物资，重要物资都在里边。然后生活区呢，大概有20多个仓，能住大概20到40人吧。反正一个仓就是一个类似于集装箱的板房，是有2层。然后都是请当地的那个水泥工来帮我们做这个地基了。哇，这是我们的水泥师傅，现在正在做那个水平。我们这边的做那些建筑物的基础都其实很简单的，就是往地下边挖大概30到40厘米，然后做一个水泥砂石子的一个平衡基础，然后再上边放砖，然后再压条钢筋上去，就可以完成这个基础了。其实我们这个生活区的那个重量很轻，所以不需要太严格要求啊。这个是我们的 DJ Berry 啊，这个可是村里的富2代啊，家里边开了一个士多，而且他为什么叫 DJ Berry 呢？我直接要帮他拍一个短视频，就是他所有搞收的时候呢，他是喊麦的哇！你看一下他的身形，到时候他穿成这么酷。穿得很酷的时候喊麦里，你说有多有型啊？到时候我会拍一个视频给他，你看都搞怪这个。OK，Go on，他负责是帮我们的推那个水泥沙的。这些都是我们的扣件啊，蛮包，这些都是我们的扣件啊，做仓库的扣件。嗨，破嘞。他们平时工作的衣服都是这样着装的啊，但是如果他们去礼拜的时候就不同了啊，礼拜的时候就换回很漂亮的衣服的。来，今天教大家的诗语是新鲜事物 ，Mambo Mapia，Mambo Mapia， 新鲜事物啊。好了，今天说到这里了，拜拜。